的疑问。首先，谢谢老师给我这个机会来跟你们分享一下我的心得。那第一个问题，老师问我，种子法则对我最大的改变是什么？首先，你一定是会变成一个好人，你一定会变成一个好人。然后再来就是你可以了解到这个世界上的运作，它的定律，它的运行。然后你看人事物，你不再像以前这样子，所有的东西都是他不好，你不好，都是你的问题。其实所有的都是来自我们自己心里的那个问题。那我是怎样运用我的那个种子法则的呢？我举例好了，在还没有认识种子法则之前，我是一直有布施的习惯，我一直都有布施的习惯，可是就是觉得看不到效果。然后我才知道，原来我在种种子的同时，我要去看一下自己的那个负面种子。我之前是一个时常迟到，然后我会很嫉妒他人的好，然后我会贪小便宜，你还知道吗？好，所以这些不好的习惯，其实它会造成我们得到我们应该得到的那个财富，所以我就把它转换。我如何转换？我就是很喜悦他人的美好啊，然后我会非常守时，我不会浪费他人的时间。然后再来的就是，我就是会在我想要贪小便宜的当时，我一定会就是多想想这个店家，如果因为我的小贪，他会就是流失他的资源，对吗？所以我就把它转换，就是把这个动作就是收回来这样子。那我就看到钱开始回来找我了。然后，那老师说，如果你想要得到更大的财富，那你要把你的那个布施的那个层次 upgrade。等一下老师会讲到，所以要仔细听。我就把它 upgrade 了。怎么样 upgrade？ 就是因为我想要更多。然后我除了就是会观察我身边有谁他们的生活就是一直为金钱烦恼的人，我会去帮助他们在他们的事业上得到金钱。好，然后再来，如果他们愿意，我会跟他们分享如何种金钱种子。那我就看到更大的财富来，就是在去年，人家要中大奖很难，那我在去年就中了60大奖 ，OK， 可是我不是叫你们什么都不做，等中奖，当然还有很多细节要去做这样子。那就其实这个 system 就是这个种种子冥想瑜伽是肯定有效的，只是说我们需要花点时间去修。那我讲最近的案例好了，就是因为我一直都有一个习惯，就是我一直会如果我身边的人他愿意，我一直会跟他分享种子。在分享的当中，我也有去推广老师的这个种子法则，也帮助这个种子法则的成长。在短短的半年，就是在今年4月的时候，我就有了我先说明我是一个半休息状态的，我是没有工作的 ，OK。So 在4月份的时候，我就来到一个新的一个事业，这个产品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产品。然后我只是纯粹要健康，然后就是因为我吃出效果，然后我就一直很多的转介绍做不完，然后4月到现在大概是7月份吧，公司就拨给我超过30千的收入，很神奇。然后为什么我会做得这么顺利？就是因为我一直有去帮助别人圆梦啊，圆梦，所以我的东西都很顺利，就是很轻松的就得到这个收入。然后还有一个非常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个公司有举办一个活动 ，OK， 就是说如果在前5名的人都可以免费去美国。当时我在参与这个活动的时候，我的起心动念不是我想要去，我的起心动念我是希望我的组员、我的上线他们都可以顺利的去到美国那边玩。那再来呢，我还会去鼓励我的对手哦，那我们是竞争对手哦，那我去鼓励他、关心他、给予他加持，就是一路这样子走来。那结果你们想知道吗？那结果就是我们是代表新加坡、马来西亚拿第1名，包括我在内可以免费去美国1个星期。那当然我的竞争对手也是可以一起去啊，那才是最开心的。OK， 那还有一个我本身的一个案例，就是有同学一直叫我分享的，你是如何
变年轻、变美、变自信。那之前我是一个非常自卑，不喜欢见人、接触人，然后非常负面的一个人。那透过老师的教导，我就知道哦，原来是因为我的自信，我没有自信，是因为我过去时常去批评人家、批判人家，可是我不是说出口，我只是在心里面想而已哦。可是这个种子会发芽，种子小小，果实大大嘛。所以越来我不去处理这个问题，到最后我是关在家里不想见人的，整整1年的时间，真的。然后我就把这个转换，我就是在我要做这个动作，因为它是一个种子在 control 着我的脉嘛，所以当我想要去批判这个人穿着不怎么样，当我要这样子的想法的时候，我就会放大他的优点。其实他今天发型很好看，就是多做这个练习。当然呢，重点就是你不要去生气，不要去生气，不要去批判。那有些人说不生气很难，那是因为我了解到种子小小，果实大大，而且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如果你去生气，这个生气它会把你之前所有好的种子毁灭掉了。还敢生气吗？不敢，因为了解而不敢，而不是控制。控制你还是会 out of control 的，可是你去了解之后，你就会做得到。然后就是，老师问我有什么东西要跟各位同学说，那老师不是说嘛，如果这一世我们可以成为人，是因为我们这几辈子修了很多很多的好事，你才有机会成为人。那今天在座的每一位能够来到这边了解到种子法则、种种子，你们每一个都是很有福报的人，包括我在内也是很好福报的人。那既然我们接触到了、知道了，我们要去了解它、运用它。我们讲的多好没有用，最重要是你要去尝试，你才知道有没有用。它是肯定有用的，100%。那当然也要透过做冥想跟那个瑜伽，它是一套的那个体系来的。那我们就一辈子都要去做这个种种子，因为是我们的功课嘛。我们希望我们人生可以得到圆满。所以，如果当你可以得到的时候，你是不是可以影响你身边的人，启发你身边的人，然后帮助你身边重要的人？那如果这个世界上每个都是你帮我，我帮你，然后每个人都是得到圆满，远离疾病，远离贫穷，是不是很好？这是不是我们想要的？所以我们大家一起努力咯。我们还是要再学，然后在这边我恭祝各位能够得到内外富足，人生圆满。我分享到这里，谢谢。